发现一个好厉害的东西哦，看这么小，它有550流明，那画面非常的饱和，所以画质很好，很亮的地方它都可以投影得非常的清楚。你家里就算没有投影布，就是一个干干净净的墙，它都可以投影出来耶。它可以无线使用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带出门，你去露营，或者是你在没有插座的地方，它可以无线使用。我以前就一直在想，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打电动、追剧、看电影、看电视都比较不伤眼睛呢？我后来发现，原来就是投影机。这一台它是最符合我心目中的要求的，它就是 Yabber 的 Projector T2 Plus。这一台它的本尊真的好小哦，无论是你在关全暗或者是很亮的地方，它都可以投影得非常的清楚。你家里就算没有投影布，就是一个干干净净的墙，它都可以投影出来耶。那它的音响是 JBL 的音响哦，里面还有杜比音效。我知道你在意这个。它还有一个很强的地方是，它可以无线使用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带出门，你去露营，或者是你在没有插座的地方，它可以无线使用，因为它有电池在里面，可以让你看将近3个小时的电影。没有开画面，单纯把它当做一个音质很好的喇叭音响来使用的话，它可以听长达18个小时，是可以提得出门的。它可以360度这样子转一圈。它也可以帮助你，就是在摆放的时候，帮助你调整角度的一个支架。家里的空间很有限，我就只要小小一台，它就可以帮我投影出超大的家庭剧院。它可以自动校正画面，而且迅速自动对焦。它可以支援4K 的高画质。这一台应该就是大家心目中第1名投影机的天花板，所有爸爸妈妈心目中的首选。